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各位朋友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它是一个大众能量的牌卡解读，所以它不会符合每个人现状跟细节，我会建议你听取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讯息就可以了。那请记得，能量它是永恒持续在变动的，所以这些讯息有可能是过去已经发生，现在正在面对或未来会遇见的一些状况。在我的频道，我会建议你参考你的太阳、月亮、上升、经济之外，你也可以不需要局限任何的星座或者是星盘的位置，你可以点选特别有感觉标题或其他的星座影片，顺从你的直觉或跟随宇宙的指引。我相信在其他的影片也会有适合你的讯息等待着你去挖掘。那我的影片呢，没有任何时间上面的限制，什么时候看见就是最适合的时间，非常欢迎你前后推敲2到3个礼拜。那不管你是新朋友或者是老朋友，都非常感谢你来到我的频道收看我的影片。如果你愿意的话，也可以帮我按一个喜欢，分享给你的朋友，或者是收看我的广告，都是最直接能够支持我的一个方式。那呢，如果你想了解第一手最新的消息，我会非常推荐你来追踪我的 IG， 收听我的广播，订阅我的电子报。如果呢，你是想要询问有关于天使传讯心灵咨询服务，或者是想要支持我的香氛品牌，订购大天使能量蜡烛的朋友们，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都有详细的连结跟说明哦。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们，那请注意啦，本频道呢是非常讲究灵活运用妈妈生给我们的大脑，意思就是说，等一下呢，在排卡解读的过程当中，这些相关状况、人事物、事件、感受、形容词，要请你能够自行灵活运用去做一个替换，因为我没有办法具细迷去形容到每一个人的状况，但我会尽可能的去跟你说明举例，让你能够了解这个能量场上面的呈现。因为我本身不是一个会按照排阵跟排域去解排的人，我是按照自己对于能量场上面的感知，身为一个传讯者去转化为文字，让你能够了解其中的内容。那在影片开始之前，请在影片下方打开字幕，如果你觉得我的语速过快，可以到下方进行一个调整。那如果你觉得我声音太小声，请你戴上耳机来收听。那现在呢，就让我们起进入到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Hello， 水瓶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是要给水瓶座的朋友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我们一样呢，会有这个开场讯息提供给水瓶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好吗？这两周呢，我感觉水瓶座的朋友们，你们好像很喜欢做一些手工艺品的东西 ，OK 哈？特别是某部分的人呢，我觉得你好像特别会去做。我不知道那是粘土还是陶土的东西 ，OK 哈。那有一部分的人很像是手拉胚的东西 ，OK 哈。然后呢，某部分的人呢，我会感觉呢，你特别对于这种，你好像开始在培养一个收集什么东西的这个兴趣。比如说，有的人是收集那种，比如说棒球卡啦，有人是收集邮票啦，有人是收集这种限量版的什么啊哈。我感觉这几周啊，你好像特别对这种东西感兴趣，好吗？哈 ，OK 哈。好，那在第二个开场讯息呢，我会觉得是水瓶座的朋友们，我会觉得说最近你好像特别会想要去尝试一些热情奔放哈那种。很有挑战性跟刺激性的这种活动，比如说高空弹跳啦，或者是这种活动，或者是这种兴趣呢，是别于以往的。就像以前呢，你不会想要去，比如说，怎么说呢？比如说冲浪啦，哈，那你现在突然就觉得说，我看起来冲浪很酷，我也想要去学习冲浪这个兴趣或活动。我觉得你最近就是在挑战一些新的事物，然后特别是这种东西会为你带来这种哇，我很兴奋、很热情的这种感觉，哈，是你这2到3周特别专注的地方。OK 哈，那在第三个开场讯息呢，我会觉得呢，水瓶座的朋友们，你们最近呢很适合跟这种水蓝色，或者是稍微我给你看好了，大概是这种颜色，就用水蓝色，但是又有点点深一点点的这种蓝色呢，我觉得对你来讲是算是蛮有这种这种情绪很高亢，但是同时可以保有稳定度。OK， 所以我觉得这几个颜色你可以用水晶啦，或者饰品或服装配件，通通都可以。有一部分的人，你们最近好像特别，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最近好像发展很多兴趣，因为我一直看到很多兴趣出来，我甚至呢还看到有人去做那叫什么染布吗，就是一块布然后染成自己喜欢的样子。 OK 哈，所以我觉得你最近有很多创新的 idea， 我会建议你把握这2到3周非常棒的能量场的一个机会，好吗？哈，好，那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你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这两周你的挑战牌卡是这个宝剑二，这三组能量牌卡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这个 judgment。 OK， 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讯息，希望透过我传递给水瓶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好吗？哈，请稍等我
我一下下啊，让我感受一下你能量场的状态。OK。我觉得水瓶座的朋友们呢，在这两周呢，我感觉甚至两到三周左右的时间呢，我会觉得你很像要去面对一些，面对一些不得不去面对的，我怎么形容呢？就是不能再拖的东西。好，比如说假设，这个案件它已经来到了一个不能再拖的状态。或者是有一点像纸包不住火的状态也会掺杂在里面，然后也会有一种就是像说这个问题其实在很久之前应该就要解决，可是你可能一直把它摆在旁边。好，在这两到三周的状态当中呢，我个人会觉得你会觉得说，与其啊这个沉重的包袱一直放在我心里，不如我干脆一直把它解决。好，我感觉这个有点像是你这两到三周的这种内心状态。 OK， 好，来，我跟你解释一下你就懂了。这个是宝剑二，我把它放在你现阶段能量场去做一个比对，好不好？ OK， 等一下一起跟你做一个说明。来，在过去状况当中，你抽到的是吊人牌、权杖十还有这个权杖七啊。我个人会觉得说，为什么刚刚有一种感觉，就是这种东西呢，我要放在旁边，好像视若无睹，或者是视而不见都可以，看你的状态是什么。我觉得就是因为悬而未决，一直卡在那边，然后你就像这个吊人牌一样，你看哦，这是一只毛毛虫，它没有蜕变成一只蝴蝶。意思就是说，这件事情啊，不管是过去的时机也好，或者是你还没有准备好的一个心理状态也好，它这些里面所要给你的这种感受，这种权杖十的感受啊，是有一种，你想跑也跑不了，想逃也逃不掉，但是因为没有去面对，没有去解决，或没有去解开，好，或者是比如说你跟你怎么样的相关状况人数呢，比如说之间有误会，好，或者是之间曾经有这种一直没有办法下决定的这个过程吧，我觉得可能都在其中，你们要灵活运用在你们自己的生活上，好吧？好，所以这个权杖期有一点像说1、2、3、4、5、6，6只权杖在这边，其中一只权杖在上面，有一点就是觉得说我们之间某部分很小众的，就是你们之间呢会有一种为什么我要做比较多你就做比较少，有一部分人是有这种比较计较或者是这种权力斗争的感觉，另外一部分的人是你会感觉到说，我如果去做这件事情，我不知道有没有胜算，我为什么要去做，我为什么要冒这个风险。 OK， 所以在过去这个状况当中呢，我会感觉有一些该你面对的你没有去处理，没有去面对，导致于他在这边好像就是搁在心上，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对你来说是一个这我要怎么形容这个能量场，对你来说这有点像是这不叫心头上的一块肉，这个要叫什么呢，就你心里的一个疙瘩吧，我这样讲。 OK， 好，但是也没有到疙瘩那么难受，就是有一种隐隐作痛吧，我觉得。 OK， 好，就是呢放在那边也不是不解决它，也不是解决它，好像又很害怕没有胜算，又要计较这些东西，又要去思考这些东西，然后还要承担后面可能会迎接而来的这个承受的结果，或者是该去负的这个责任。所以我感觉这边好像就是你走要走也走不了，要后退也退后不了，这就是为什么刚刚我在想说这到底要怎么样去形容。我觉得大概是这样子，你能够了解过去的这个状态。所以来到现在这个状态呢，你抽到这个 Justice， 抽到宝剑十，抽到这个权杖那个钱币一 ，OK， 这几张牌卡放在一起啊，就是你会觉得说，与其这样子动弹不得啊，你看你同时抽到这个权杖十跟宝剑十，意思就是说啊，这个东西啊势必要去面对跟解决了，因为它最后接下来走的下一张牌卡就是宝剑一跟权杖一了，没有别的选择了 ，OK 哈。所以在过去的状况当中，你可能会去衡量说，哦，如果这样做，我可能要比如说改变一些东西，比如说你现在要减肥，你当然要改变你的生活习惯、饮食方式跟运动习惯嘛，对不对？那相对的，你就会去觉得说，好啦，我之前一直要担心这种权杖十，这种要做这个要做那个，好烦哦，为了减个肥，这个也要做那个。要做还会有我自己的饮食负责，但后来你觉得说奇怪了，其实不这样去做啊，我不自己去衡量啊，真的一直不行动或一直搁在那边啊，这件事情从头到尾它都不会成长，它都不会有改变的。所以呢，这个 justice 反而给我有一种感觉，就是你要不要去思考一下，如果你真心去面对这件事情的话，其实你心里的负担就不会那么多。因为我感觉这个宝剑十呢，不是宝剑十，权杖十的这种负担啊，跟这个一直没有办法退化完成这个毛毛虫在你心里就是一种我不会说你气你自己不长进，或者是很生气你自己怎么不这么做，而是你不知道这样做到底未来会发生什么，可能是这种担忧或恐惧或者这种未知的状态让你自己
站在那边悬而未决的这种感受会越来越加深。所以后来你会觉得说，其实说实在的，这个本来就有点像是一个公平的交易，有点像说你只要重视你的饮食健康，你只要培养固定的运动习惯，相对的自然而然你身体就会健康起来，慢慢的就会比如说减肥成功，类似像这样。所以你自己有去思考过这个问题啊，你有去考虑过利弊得失的。所以这个保健食呢，其实我个人会感觉哈，这保健食给我一个能量是你觉得好，我决定我要一关一关的突破。OK， 所以这个钱币一给我的一个感受就是，好，我决定我要开始付出实质的行动了，我要真正为了我想要的比如说计划、未来、关系或梦想，我决定，我衡量之后，就是这个 justice， 我衡量之后，我决定我要这么做了，就算一步一脚印，我都愿意去面对，我都愿意去做。所以我感觉你在这边是在做一个衡量比对，觉得在做一种心理准备。所以来到这边呢，你的挑战牌卡是宝剑二，宝剑二的意思就是说，不要逃避，勇敢去面对。终究这两把宝剑它是这样子交叉的，对吧？ OK， 交叉的意思是说，你再怎么逃，再怎么躲，终究你会去面对的。所以我感觉你的挑战牌卡就是，只要你去面对，去思考这些东西，提出实质的解决方案做法，或者是去做一些突破，一关一关慢慢过，其实你所担忧的，或者是你所在衡量这些东西啊，我个人不觉得有什么太大问题。原因是因为你在未来呢抽到的是这个宝剑六，然后还有这个宝剑骑士，然后呢还有这个权杖女王。我会觉得说这几张宝剑放在一起，意思就是说你想要战胜你自己。OK， 而且你想战胜你自己的这种战胜呢，不是投机取巧的哦，是指我刚刚有讲嘛，这个宝剑十是一关一关过，好，一步一步来，然后来到这个呢，宝剑六跟这个宝剑这个骑士的状态就有点像说，好，我决定要背水一战。所以你看哦，这个呢，这个像这到底是猫还是我看不太懂这是什么动物哈？它呢是拿着一支宝剑，跟这个宝剑六哈，你注意看这个宝剑六哈，这些剑都是朝外的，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OK， 好，这个呢，这张牌卡给我一个感受，就是如果假设你在这其中，你现在目前这个状态呢，是有涉及到其他相关状况人数呢，我会觉得你们最终会来到一件事情，好，我们要么就是合作，要么就是比如说配合，要么我们就是一致枪头朝外 ，OK， 不然我们一直这样针锋相对，对着我们两个彼此之间的这个状态呢，是没有对我们彼此有什么好处的。所以我们等一下去面对这个状况 ，OK？ 这个是如果假设你有特别牵涉的人际关系，你会觉得说我们一定要枪口向外，我们一定要能够同心协力，然后再加上这个宝剑骑士给我一个感觉就是你也准备好了，你要向外去冲刺了。所以呢，这个宝剑六加宝剑七呢，我个人会感觉说哈，你会去怎么讲突破这些你自己曾经过往的担忧也好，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觉得你不想再做出背叛你自己真心期待或渴望的事情了。OK， 甚至我感觉你这边有个很大的突破，但我不知道这个突破是什么，因为每个人状况不同，但是我有感觉到这个宝剑骑士有一种突破的感觉。 OK， 那这个权杖女王呢，我会感觉这张牌卡就是为什么我刚会跟你讲你要去面对，因为你看哦，来，刚为什么会跟你讲终究你都是会到这个交叉路口的原因就是在这个宝剑二呢上面是有一个月亮的，好，那你可以看到哦，来，这个权杖女王头上有一个月亮，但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这个白色部分刚好补这个黑色的部分，这个黑色部分刚好补这个白色部分，所以它形成了一轮明月，你们懂我的意思吗？ OK， 好，就是等于是说你把这个黑白交错部分补起来，就是只要你面对，只要你承担起责任，只要你愿意行动，只要你愿意去改变， OK， 这个呢你面对这个窘境啊、状况啊，或者是停滞不前啊，或者是这种搁在你心里的状态啊，它就能够被解决， OK， 因为在目前未来你看不到可能会遇见的状态是这个 judgment， OK， 这张牌卡意思就是说呢，这一道光明或者是你突然心中会有一种想法，就是其实我觉得这边很小众齁，有部分的水瓶座的朋友们你会觉得说，早上我就早一点这样做就好了。然后呢，另外一部分水瓶座的朋友们，我会觉得在未来目前你可能还没有看到会迎来的事件是这个judgment， 所以有点像是说因为你开始选择这么做了，成为一个权杖女王好了，或者是真正去面对这件事情好了，突破这个你不敢去我这样怎么讲呢，不敢去冲刺的这种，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有一种能量场，就是其实冲过去就没事了，就有点像头过身就过，你懂我意思吗？然后呢，这张牌卡给我一个感觉，就是在未来呢，你会觉得说，与其啊，我在这边担忧这些乱七八糟，或者是这种很黑暗的这种负面思想啊，其实说实在，我把灯打开就好了，有点在说，你把灯打开就不黑了嘛，你懂我意思吗？灯打开就不黑，意思就是说，你就去面对嘛，就不可怕了嘛。有点类似像这样 ，OK， 所以我觉得这个经历啊，或这个经过啊，我觉得它有点像是命运般的存在，我不知道为什么 ，OK， 所以你现在面对的，不管是小事大事，或者是跟人和或者人际关系，该发生的事，我觉得
他就是应该被怎么说，他就是应该被这样子安排的。OK， 好，所以我个人会觉得说这是蛮好的一个安排，有点像是让你在学习一些什么。我们直接呢来看这个宇宙验证牌卡，好吧，来看一下有什么样的额外的补充讯息好吗。好，你看哦，你自己看你看，这就是为什么我跟你们讲宇宙验证牌卡一定要看，宝金额验证宝金额在这里，这就是你过去你不想逃避，但是你注意看哈，他们讲我现在翻完好了，不然等一下你会看不懂我在讲什么。 OK， 好，好，等一下哦，哈，等一下我来跟解释为什么宝金额在过去的能量场也会出现，好吧？来，你看吗？这张太阳牌卡就在这里，然后呢，这个是钱币骑士，圣杯骑士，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宝剑二 ，OK， 你可以注意看一下这个宝剑二哈，比较不太一样。这个宝剑二是眼睛蒙着，然后呢，你看他们交叉的方式不太一样。这个是向前哦，这样子交叉 ，OK， 这个是往下这样子交叉，然后你眼睛是蒙起来的。这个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就是我不想面对啦，我就是要把这个决定，我现在不想下这个决定，所以这把剑呢是插在地板上，我不要做决定。OK， 好，那这两把宝剑之所以为什么是向上，就是我决定我要拿起这个宝剑了，我一定要来想办法。因为你去想哦，这两把宝剑好像就是一种对决，对方拿一把宝剑，你拿一把宝剑，好像你们在对决，就是你要去面对了。OK， 这个宝剑呢插在地板上，有点像是说我不要去面对，我不想去做选择，所以为什么你眼睛也会蒙起来 ？OK， 好，但是其实你心里一直知道啊。这个太阳啊，你自己注意看，这个就是我刚刚讲，这是一种命运上面的安排。你不经历这一招啊，哈，你就没有办法去看见光明的一面。光明的一面是什么？就是这里，我刚刚跟你讲的这个灯泡。OK， 好，你会觉得说这么黑暗，其实我打开灯就好了。OK， 好，所以呢，来到这个圣杯骑士这边呢，我个人会感觉，这就是为什么最近哈，我觉得你会很想要去做一些很刺激性的这种活动或挑战性的活动，或突破这个感觉哈，就是像这样子。OK， 你会觉得说，如果假设在这个相关状况元素当中，或者是梦想目标或事件，你会觉得说，如果他没有办法让我有一种热情在投入，滞留在这边，缩头也是一刀，伸头也是一刀，那为什么我不试看看伸头会不会能够逃过这一劫呢？我感觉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就是这样，他一直没有蜕变，你会一直觉得说一直在这边停留，到底是在浪费时间、浪费生命，还是在浪费什么东西？你自己也搞不太清楚。所以来到现阶段的能量场呢，你抽到的是这个，你看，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跟你讲，我刚刚在读这里的感觉哈，我有稍微停顿一下，我就觉得这好像是一种命运上面的安排。你自己看到你抽到什么命运之轮，所以我就是觉得说，这个相关状况元素或者是这一个事件，你势必得要去这样经历。你抽到的是命运之轮，然后还有抽到这个钱币六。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你在衡量东西啦，还有这个钱币女王 ，OK 哈，来，这个钱币六跟钱币女王加在一起就是钱币七，钱币七象征的意思说，你得靠你自己在你身上下功夫，你才能够推动这个命运 ，OK 哈。那这边呢，我是有跟你讲说，你在衡量嘛，这个衡量呢其实是一样的，来，你看这个就是这个天平，这个天平，你有没有发现，你手上就是拿着我刚刚在讲的那个天平，你在衡量哦，这样做要付出这些责任，这样做要怎么样？可是如果我关关难过关关过，我持续去做，其实这件事情应该没那么难吧。没有那么痛苦吧 ？OK， 好。然后呢，这边呢，命运之轮之外呢，你注意看哦。这个是钱币六，啊，加上钱币女王，钱币那叫什么？钱币七 ，OK。钱币七之外呢，加上这个是钱币八 ，OK， 好。然后呢，我可以告诉你哦，这个命运之轮呢，这一张牌卡呢，其实也可以象征一个钱币 ，OK， 象征的就是钱币九。所以你注意看哦，他们叫我这样跟解释，象征的就是钱币六七八九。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宝剑十？关关难过关关过，我一步一步慢慢来，这个就是你想要去面对。好啦，既然这个工程很浩大，既然这件事情很麻烦，没关系，我一次解决一件事情总可以吧，我总有一天会解决所有的事情吧，这就是我前面告诉你的。所以你在不断不断慢慢的进步，你要走到这个钱币九。钱币九的意思就是说，象征这个人他呢自给自足，自己开心，自己快乐，有任何能力去做到他自己任何想做的事情，这个就是你 OK。 但是前提是就是你得去面对，你得去突破。然后呢，你抽到这个宝剑二的验证牌卡，你看哦，权杖骑士，还有这个是圣杯二，然后这个呢是钱币八。来，你看这个就是我跟你讲的，为什么哦，全身起鸡皮疙瘩？你看哦，这个宝剑二加上这个钱币八，就是像我刚刚跟你讲的，你必须成为一个钱币女王，投入这个东西。他走到钱币八，就象征你会开始努力的去面对，努力的去经营，努力的去耕耘。然后刚刚我这个圣杯嘛，不是这边有个圣杯骑士在过去的能量场，当你往前走。你就会找到一个情投意合的圣杯二，意思就是说，如果在这边很滞留、很无聊，也没什么改变、没什么长进，没关系吧，我伸头一刀，缩头也是一刀，我去吧。
所以当你愿意这样做的时候，钱币骑士向前，圣杯骑士向前出发，找到这个圣杯二之后就是圣杯三，接着就是胜利时刻到来，你会去庆祝的。你会发现说，诶，其实好像事情没有想象中那么糟糕，诶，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改变，诶，对我自己感觉好像更好，诶，所以我才会跟你讲，你在这两三周好像要去做很多突破，很多别于以往不一样的东西，就是这样。那这个权杖骑士呢，就是要告诉你，你必须要持续的勇敢向前。勇敢向前是指要有行动式的向前，这张牌卡就是要有行动式的，所以才会告诉你这个宝剑二你要行动起来。 OK， 好，那在未来这个状况呢，我来看一下你抽到什么样的牌卡哈。你抽到是力量牌卡，抽到的这个是圣杯八，然后呢抽到的这个是战车牌卡。来，这两张牌卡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你要向前走了，你不可以畏畏缩缩了，对吧？然后还有一件事情，如果假设你这边有牵涉这些人际关系的，在这边面对突破的时候，你们要能够商量协议好，我们要有一个共识，枪口一致向外。OK， 好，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有点像是说，你必须具足你的力量，然后你能够行动起来，这件事情才能够被推动。所以象征的也就是你去面对的，自然它就会被推动，你也会找到你自己的力量。然后这个呢，圣杯八是要告诉你，无论如何哈，这张圣杯八你可以看到，它好像是拿一个棒棒，然后支撑自己啊，在怎么讲，在这个中间嘛，哦，这个 sorry， 这个是圣杯五，我讲错了，它呢是拿一个这个像是棒棒吧，旗帜，好，对不对哈？然后呢，好像跪坐，是跪坐吗？对，跪坐在这里，然后这边有个圣杯五，这个意思是说，就是要告诉你 ，OK， 不要去认为说呢，你过去付出的这些会怎么讲，付诸流水，或者是会不会，他们说你走到这边之后，如果你是那种人际关系的，不要很害怕，就是那种他们叫我要用词正确，就是有点像说不要去计较这种，不是说叫你完全不要计较，就是只说这种小事啊，鸡毛蒜皮的事情啊，不要放在心上太久，因为你现在要跟这个人所做的是枪口向外， OK， 你要去看你们两个现在就是决定好要做这件事情了，所以不要去在乎过去你们两个吵架好不容易和解，然后过去他怎么样这怎么样那怎么样，把这些东西放下，你才有可能枪口一致对外，你们两个人才能够变成这个战力的这个圣杯二，也就是刚刚你要去面对的，我要去面对这个人，我要去跟他聊，我要去跟他挑战，我要去跟他讲清楚说明白，你懂我意思吗？所以过去倒下这些篇章啊，或者是你们要去处理的这些事情，不要继续纠结在那边啊，我这样告诉你好吧，就是不要过分的纠结，或者是过去你做不足的，你做不好的，你觉得自己怎么没有早一点这样做，这些东西你都要放下。好，这个牌卡给我的感受是这样子。那在那个未来，你目前看不到，可能未来世界你的验证牌卡是这个钱币二、宝剑一，还有这个是魔术师。OK， 好，来，这个我刚刚有跟你讲嘛，这个宝剑十跟权杖十走下一个篇章就是宝剑一，宝剑一已经出来了，这个意思就是说未来你会有一个新的开始，所以这就没什么好跟你解释了。那这边这个魔术师跟钱币二呢，意思就是跟你讲说哈，你接下来现在你就是在所有的事情就是在你的掌控之中，你要想办法让它无中生有。意思就是说，好，既然重新开始了或准备面对了，接下来我怎么计划、怎么执行、怎么跟这个人合作，你要能够去掌控它，你要能够去计划它，这个就是魔术师告诉你，宝剑一新的篇章开始了。这个钱币二呢，是唯一一个，他们叫我跟你提醒哈，你注意看，这个钱币二是两个钱币中间有这个彩虹的，意思就是说，如果假设哈，你这边是有牵涉一些相关状况人数的，你要你们之间要搭造这个桥梁，而且重点是这个桥梁呢，是要你们两个彼此都是怎么说呢？都愿意的、喜欢的，然后也是对彼此都有利的 ，OK 哈。而且这个哦，会让你们来到一个新的契机，或者是新的机会，或新的合作，会因此而产生的哦。因为这个就有点像是说，你们近释前嫌了，所以这个感情或这个状态变得更稳固了。所以有些时候人生是要有一点波折，就像你刚刚抽到那个命运之轮啊，它会因此去显现出，比如说这个朋友是不是真心朋友，这个合作伙伴是不是真的可以信任，或这段关系是不是可以值得你经营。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刚刚在前面讲，这好像是一种命运的安排，你得经历过这些东西去做一个蜕变，去面对，然后去看看我到底能够做多少，不能做多少，你也会衡量嘛 ，OK。但是终究我觉得走到这一步是还不错的 ，OK。好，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额外的讯息可以提供给我们水瓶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好吗？哈，好，我们来瞧瞧哦 ，OK， 好。来，你抽到这张牌卡是孤儿，然后还有这张牌卡是什么呢？来，你看这个呢是让你好好休息，重新充电。你看哦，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开场的时候，我觉得你很适合这种蓝色。
这个呢就是为什么我会讲你在做这些改变蜕变去、增加这些新的兴趣啊，或者是比如说去玩这些很刺激冒险的这些活动啊，哈，这个会让你平静下来。这就是为什么我会在一开场就告诉你就是这个颜色嘛，我一开场是不是有跟你说就类似像这种颜色马上就出来了。所以我个人会觉得这两到三周啊，这个颜色对你来讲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呢你在培养这些兴趣啊，或去参加这种看似很有刺激性的东西，它不是说哦你好像很疯狂哦，它是反而会让你去感受到这种生活的这种起伏，然后呢也会让你去感觉到平静跟波动的时候这中间的差异。我反而会觉得这个是很奇妙的一个体验，就有点像说让你真正去感受什么才是你真正想要的。OK， 什么才是你真正想要的。然后这边呢过去有一种停滞的状态， 我感觉也是一个很好的时机让你去思考，让你能够去看见吧，或者是能够去重新审视这个相关状况人数。 OK， 好，所以这个非常重要。而且你注意看哦，这是19号牌，一加九又是十。 OK， 好，所以我就会觉得说你好像在重新准备什么，这个宝剑一跟这个权杖一它才会出现这个孤儿的感觉。就是有一点像说我个人会觉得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跟你讲啊，过去的东西你要尽释前嫌，你不要一直去看过去的事情到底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你得要能够放下它。这个孤儿还有另外一个意义，这边是一个五号，也就是一个转变。所以这个命运之轮之所以为什么这样安排，就是要请你能够看见一件事情，当你觉得自己是怎么样一个人的时候，你就会变成是怎么样一个人。好，我不知道为什么这张牌卡给我有这个感觉。当你觉得你是一个受害者，你就会是一个受害者。当你觉得你是一个孤单一个人的这个孤儿，你就是一个孤儿。当你认为你有力量去面对这些东西，你愿意去解决的时候，你就变成一个勇士。所以这张牌卡有一种感觉，就是你要如何去决定你的心境是由你来决定。这是这张牌卡能量场，我觉得算是要额外给你做一个补充的，好吗？好，所以以上这些就是要给这个水瓶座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觉得呢，你的能量没有那么的我当然不可以在这边说风凉话，好，说什么哦，好像没什么很难，不是的。我的意思是说，其实这几个要点如果你有抓住，我个人会觉得两到三周这附近这个时候呢，你应该要好好的去处理跟面对这件事情。因为我感觉哈，这个能量场有点像是一旦你愿意去面对跟处理的时候，这件事情进展会很快的。 OK， 好吗？好，所以祝福水瓶座的朋友们，也希望这次的影片你会喜欢。以上就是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希望其中有一两句话能够帮助到你，这就是我最想要做到的事情。当然如果有符合你的故事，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我都会尽快去回复你们的讯息。那我是 Jane， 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